最佳电影原创歌曲杀顶顶，欢迎两位，同埋清风，好久不见，签个名，先签个名好不好？我们先签个名，先签名。没有啊，我哋工作人员可唔可以换一支笔呢？因为有支。好啦，喺红地毯嘅我哋见到朱咪咪同埋鲍喜静，月满轩尼斯。那两位一起拍个照好不好？这边。Coco， 不如同阿沙丁丁同埋清风倾下偈啊！啊，两位是一位来自台湾，一位来自内地，然后今天两位音乐人是不是第一次在香港参加金像奖的这样一个活动？是的，所以我和清风非常的激动，对吧？对啊，而且其实这也是我们第一次，因为演唱这首歌以来第一次的真正一起合唱这首歌啊！真的，那首歌是的，因为之前我在宣传这个唱演电影的时候一直在唱，清风在台湾这边一直在唱，但两个人的档期总会不到一起，总没有在一起唱的机会，所以今天在金像奖终于可以把这首歌献给更多的观众朋友了。今天晚上真的是要好好表演，可是两位音乐人有没有想过有一天也要进攻大屏幕？我是不可能啊。我觉得你很有可能。好，希望今天两位玩得开心。好，谢谢。